孟达亨呢？坏了，鲍老板跑了，他莫不是凶手趁乱逃走啊？用杨柳枝消重病是杨柳观音的典故，你当自己是神仙呢？观音？这法子谁告诉你的？孟老板。孟达亨呢？坏了，鲍老板跑了，他莫不是凶手趁乱逃走啊？孟夫人，事已至此，你就别藏着掖着了，你们夫妇俩一会子夫唱妇随，一会子夫唱夫随，把本将军耍得团团转，难怪你们一心想逃走，原来早就有备而来。还请将军明鉴，孟达亨一弃我而去，民妇怎会知情不举？只可恨那个没良心的也将民妇摆了一道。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限来时各自飞。本将军不管你们是什么鸟，即刻起你给我待在客栈，在事情水落石出前不得离开。哎呀，孟达亨他八成是往血魂林去了，我们还是赶紧去追吧，快走。哎，你装什么大尾巴狼啊，那个小白脸就够让我不省心的，现在你还想把命搭在这个小黑脸上了？说什么？阿策，你腿伤未好，留守客栈。展昭，你跟我去。嗯。啊！小二子。包公子。走，您乱扯什么呢？您就在客栈好好待着，我去去就回。啊！哎，这个没良心。哎。哎。一贯禽兽的驴粪蛋子，我看你往哪儿跑！跳。上官将军。还好有驴可乘，总比脚力要快上不少。一步三喘的孟达亨都快马溜撒了，包大哥比驴还黔驴技穷呢。展昭，快扶我上驴。驴脾气一上来，真是和你一模一样。嗨，像他那样就好办了。好什么办？办什么？包大哥，等等我！慢点！